我每睡一个时辰，身上的剑骨就会断裂1寸，气得宗主在大会上拍碎了桌子，扬言要将我逐出师门。可我不但不收敛，反而变本加厉，直接搬去后山祖坟，连睡了整整3年，直到浑身剑骨尽碎，沦为废人。全宗门都认为我无药可救，就连曾与我立下双修之约的清冷师姐都嫌弃我，并与我划清界限。可我却在梦中笑出了声，只因我终于满足了系统的激活条件。其实我本是天生剑骨的盖世奇才，却不曾想突然觉醒了大梦万骨系统，而系统的激活条件就是睡碎剑骨，重塑凡胎。于是我从内门首席沦落为灵兽园的铲屎官，每天不是教乌龟如何躺平，就是组织全员的灵珠开演唱会。这让新入门的弟子天天拿我当反面教材，笑我烂泥扶不上墙。可他们不知道的是，我在睡觉激活系统的这10年，梦中早已斩神屠魔，甚至连天道都被我在梦里打断了腿。就在今天，我梦里的无上神功刚刚大成，正要苏醒之际，平日里伪善娇作的师妹柳如烟却在大庭广众之下污蔑我偷了她的贴身香囊。下一刻，我那破旧的茅草屋大门突然被一脚狠狠踹成碎片，只见数10名天道宗的执法弟子一个个气势汹汹地冲了进来，他们看向我的眼神充满鄙夷，都在唾骂。昔日的天骄，如今竟做出如此令人憎恶的龌龊之事。按照宗门新规，理应废除他的4肢。宗门内有着严苛的铁律，若是女弟子受到侵犯，不仅会得到执法堂的绝对庇护，还能在查明真相后获得1瓶极品洗髓丹以及100枚上品灵石作为安抚。如果性质极其恶劣，受害者甚至能直接免试进入内门，被太上长老收为关门弟子，传授无上秘法。身为柳如烟第1号狂热粉王天霸像条疯狗一样冲上来，一把揪住我衣领，口中狂喷怒火：顾长歌，你这个杂碎，是不是你轻薄了如烟师妹？而我刚从万古大梦中退出，眼神还带着几分惺忪与慵懒。面对王天霸那喷出火势目光，我只是随意打了个哈欠，懒洋洋地挥了挥手。这种满不在乎的姿态，瞬间让眼前的王天霸气血上涌，怒火直冲天灵盖。他猛地拔出腰间的雷霆战刀，本想一刀砍下我的头颅，却被身边稍微理智的弟子一把死死抱住。王师兄冷静啊！顾长歌虽是个废人，但他毕竟曾是我天道宗的第1天才。就算他真的犯了死罪，也该由刑法长老亲自定夺。你要是现在劈了他，死无对证，如烟师妹的清白怎么洗清？听到这话，躲在人群后的柳如烟立刻开启了她的表演，她哭得梨花带雨，茶言茶语的哽咽起来。师妹知道，长歌师兄曾经为宗门立下过汗马功劳。如果为了我这个微不足道的外门弟子，让各位师兄背上残杀同门的骂罪，师妹宁可把这7尺大儒生生咽进肚子里，直接一头撞死在这里，也绝不让师兄们为难。这番以退为进的言辞一出，王天霸彻底失去了最后一点理智。他不顾周围弟子的死命拉着，直接祭出那把雷霆战刀，化作一道死亡闪电，朝着我的面门疯狂劈来。都给我住手！就在这千钧一发之际，刑法长老雷玄策如同天降陨石般砸在场中，恐怖的威压瞬间席卷全场，硬生生将王天霸的攻击逼停。玄策长老那双如同猎鹰般锐利的眼睛冷冷地扫过全场。王天霸，你敢越权私自执法？哼！顾长歌这等欺师灭祖的孽徒，若是真的玷污了柳如烟，理应由老夫亲自打断他的脊梁，将他凌迟处死，悬尸城门。随后玄策长老的目光缓缓落在了眼眶通红、娇躯乱颤的柳如烟身上。你说顾长歌非礼你，可数十？柳如烟见状，立刻双膝一软，扑通一声瘫软在地。她红着眼眶，用那种极其笃定又委屈的语气哭诉道：玄策长老明鉴，就在半个时辰前，弟子好心好意来后山坟地给顾师兄送这个月的利钱，本想着放下灵石就走，却不曾想睡得迷迷糊糊的顾师兄突然像发了疯的野兽一样，直接将弟子扑倒在泥潭里。弟子拼死挣扎，才勉强逃出升天。还请玄策长老为弟子做主，将这个禽兽不如的败类正法。这番描述声泪俱下，听得周围的男弟子个个义愤填膺。玄策长老却微微眯起眼睛，带着几分审视上下打量着他。口说无凭，你可有真凭实据？顾长歌现在的身体是个连凡人都不如的废柴，真能按得住一个有修为的女修？这件事透着一股诡异的荒谬。柳如烟却像是早有准备，立刻指向我睡觉的那堆杂草。众人顺着他指的方向看去，只见在我常年睡觉的草垛里，赫然露出了一抹鲜艳的粉色，那竟是一个绣着鸳鸯的粉色香囊。看到香囊的那一瞬间，全场倒吸凉气的声音此起彼伏。玄策长老原本还有些动摇的内心，在看到这件贴身之物后，瞬间变得冰冷无比。他甚至觉得顾长歌不仅是个废人，还是个变态。王天霸看到自己心心念念的女神的贴身物品，居然在顾长歌这个废物的被窝里，嫉妒与愤怒彻底扭曲了他的脸庞。他再次举起雷霆战刀，口中爆发出野兽般的嘶吼，准备彻底将我一刀两断。那凌厉的刀光撕裂空
空气，直逼我的天灵盖而来。而此刻，刚刚从大梦中醒来的我，看着那劈来的战刀，随手抓起了我整了3年的那个破竹枕。那只是一个被虫蛀了10几个洞的破竹筒，在我挥出的那一瞬间，一股足以让天地失色的恐怖梦境之力悄然附着在竹枕之上，看似轻飘飘的一下格挡，却爆发出犹如星辰炸裂般的毁灭波动。咔嚓一声极其清脆的碎裂声响彻云霄。王天霸手中那把引以为傲的下品宝刀，竟然像脆弱的冰棍一样，在触碰到破竹枕的瞬间，直接炸成了漫天齑粉。恐怖的反震力顺着刀柄，如同狂暴的凶兽般冲入王天霸的体内，他连惨叫都来不及发出，仰天喷出一口夹杂着内脏碎块的鲜血，整个人如同出膛的炮弹般倒飞出去，重重的砸断了3棵百年古树才停下。全场死寂，所有人都下意识的倒吸了一口凉气，他们用见鬼般的古怪表情死死盯着我手里那个破竹枕。难道这是什么上古流传下来的神器？或者是哪个隐士大能偷偷塞给他的无上法宝？就连见多识广的玄策长老此刻也是瞳孔地震，表情极其精彩，身形一闪，瞬间来到我的面前，一把夺过我手中的竹枕。可是无论他如何用神识反复扫视探查，甚至动用了宗门的秘法，得出的结论只有一个，这就是一块一文不值的烂竹子。各位大清早的都不睡觉，在我坟头蹦迪呢。就在众人百思不得其解的时候，一道极其慵懒且带着几分戏谑的声音轻飘飘地打破了沉寂。只见刚刚还在伸懒腰的我，此刻已经慢条斯理地站了起来。我拍了拍衣服上的干草，感觉喉咙有点发干，顺手拿起地上用来浇花的水瓢，咕咚咕咚地喝了2口凉水。丁，恭喜宿主饮用山泉水1杯，梦境修为转化率提升1%。丁，恭喜宿主历经万古大梦，浑身断裂剑骨已彻底重塑为万古大梦神体。丁，恭喜宿主实力解封，当前境界飙升至破界境巅峰。听着脑海中久违的系统提示音，我舒服地眯起了眼睛。玄策长老此时却面沉如水，他死死盯着我，厉声呵斥道：顾长歌，你可知在天道宗强抢女弟子贴身物品，欲行不轨，是何等死罪？我听完直接气笑了，目光穿过重重人群，精准地锁定了还在假哭的柳如烟。我轻易地捕捉到了她眼底深处藏着的那一抹极其恶毒的得意与狡黠。这批女人显然是想踩着我这个废物的尸体上位。我一步步向前走去，脚步声在寂静的清晨显得格外清晰。你刚才说我非礼你，我居高临下的看着他，嘴角勾起一抹嘲弄的弧度。来，你仔细跟我描述一下，我这个浑身骨头断成渣的废人是怎么把你按在泥潭里的？我是用哪根手指头掐的你？我又是怎么扯下你香囊的？柳如烟的脸瞬间涨得通红，但她依然咬死不放。长歌师兄，你平时靠吃止疼丹续命，谁知道你是不是吃了什么虎狼之药，突然爆发出怪力把我扑倒？你不仅撕扯我的衣服，还把我的贴身香囊抢走，藏在被窝里。这些证据确凿，你还想抵赖吗？说到激动处，柳如烟更是直接抓起那个粉色香囊，高高举过头顶。都到这个时候了，你就算再怎么狡辩也没用。我看着他手里那个散发着劣质脂粉味的香囊，眼中的寒意已经凝结成冰。就凭一个你故意扔进我草道里的破香囊，就想把这盆脏水死死扣在我的头上，这逻辑是不是有点太侮辱在座各位的智商了？柳如烟见状，立刻使出了她的终极杀手锏，她双膝一软，直接趴在泥水里，哭得肝肠寸断。顾师兄，我一介清白女子，就算再怎么狠毒，也不可能拿自己的贞洁名声来开玩笑。我知道你因为变成废人心里极度扭曲，可你为什么非要毁了我的一辈子？难道你深夜梦回就没有一丝一毫的愧疚吗？他一边说，那豆大的泪珠就像断了线的珍珠一样疯狂掉落，那副受尽了天大委屈，恨不得当场咬舌自尽的凄惨模样，瞬间引爆了周围所有人的同情心。顾长歌，如果你还是个男人，就敢做敢当。哼，对呀，废了就废了，心理变态算什么本事？你要是现在跪下来给如烟师妹磕头认错，看在往日的情分上，顶多打断你的双腿扔下山去。如果你再敢死鸭嘴硬，今天谁也救不了你，必定将你千刀万剐。周围那些曾经连看都不敢看我一眼的底层弟子，此刻全都站在道德制高点上，对我疯狂的指指点点。落井下石，就连玄策长老也忍不住眉头紧锁，一时间陷入了纠结。一边是曾经精彩绝艳，如今却诡异莫测的陨落天才顾长歌；一边是背脊颇深，哭得快要断气的柳家千金柳如烟。这事如果处理不好，势必会引起宗门动荡。就在这时，刚从重伤中缓过一口气的王天霸，连滚带爬的从废墟里冲了出来。他捂着凹陷的胸口，双眼猩红的冲着我疯狂咆哮：顾长歌，你这个畜生！你不仅玷污如烟师妹，还用妖法毁了我的雷霆霸刀，那可是我师父赐给我的中品法宝。老子今天就算是自爆金丹，也要跟你同归于尽。他感觉自己的自尊心受到了前所未有的践踏，愤怒已经彻底燃烧了他的理智。然而我根本连眼皮都没抬一下，我只是一边揉着脖子，一边踏着满地的碎草，缓缓走到了柳如烟的面前。我居高临下的俯视着他，语气平淡的像是在问今天的天气。我最后问你一遍，你确定我非礼了你？
我去！柳如烟那个定字还没来得及说出口，我直接抬起右手，毫不犹豫的狠狠一巴掌抽了过去。啪一声震耳欲聋的脆响，如同平地惊雷。柳如烟那看似柔弱的身体，瞬间像是一只被高速行驶的高铁撞飞的破麻袋。她在半空中连续翻滚了360度，带着一路狂喷的鲜血和几颗碎裂的牙齿，狠狠地砸穿了后山墓地外围的石墙，半边原本姣好的脸颊，以肉眼可见的速度红肿得像个发面馒头，甚至连下颌骨都发出了一声让人牙酸的断裂声。全场再次死寂，两侧刚刚还在叫嚣的弟子们，此刻全都像被掐住了脖子的公鸡，瞪大了眼珠子，半天憋不出一个屁来。你这个废物，竟然敢打我！柳如烟从小娇生惯养，哪怕是进了天道宗，那些内门长老也要给她背后的柳家几分薄面。她怎么也无法接受自己竟然被一个废人当众打成这副猪头模样。她彻底抛弃了伪装的柔弱，像一个彻头彻尾的疯婆子，披头散发间叫着朝我疯狂扑来。我面无表情的看着她这副丑态，右腿微微一抬，对着她的小腹轻描淡写的踹出了一脚，砰一声沉闷的巨响，柳如烟整个人以比来10块10倍的速度狠狠的倒飞出去。她一连撞断了6根2人粗的汉白玉石柱，最后死死的镶嵌在后山的悬崖峭壁之中，全身肋骨尽断，五脏六腑严重移位。如果不是她身上石壁里的柳如烟嘴里不断往外溢出夹杂着内脏碎块的鲜血，却依然用漏风的嘴巴恶毒的咒骂着：小畜生，我柳家绝对不会放过你的！我没有停下脚步，一个缩地成寸瞬间闪现到他的面前，我没有任何废话，反手又是一记势大力沉的耳光，狠狠地抽在了他另一半完好的脸上。啪着一巴掌下去，柳如烟甚至连惨叫都没来得及发出，整个人在石壁里被抽得疯狂，旋转了10几圈，强烈的脑震荡和耳鸣直接让他翻着白眼昏死了过去。那张原本还算清秀的脸，现在肿得连他亲妈来了都认不出来。这场面实在是太过滑稽，以至于有些弟子哪怕心里害怕，也忍不住想捂着肚子大笑出声。柳如烟入门时间短，现在的修为才堪堪达到筑基初期，在已经重塑神体踏入破界境巅峰的我面前，他连一只蚂蚁都不如。大胆狂徒，你简直找死！作为第1号沸羊羊的王天霸，眼看自己心爱的女神被打成这副狗样，彻底陷入了癫狂。他双眼滴血，不顾一切的想要冲上来拼命。玄策长老眉头拧成了一个死结，他分明看出了我身上的诡异之处，立刻一个闪身拦住了失去理智的王天霸，大声厉喝道：事情没有查清之前，任何人不准擅自动手。玄策师叔，你给我滚开！今天我不把这个废物搓成万段，我的道心就会彻底崩溃，我这辈子都休想再往前大出半步。他完全失去了对长辈的敬畏，此刻的脑海里只有一个念头：杀了顾长歌，为自己的宝刀和如烟师妹报仇雪恨。玄策长老听到道心崩溃这4个字，脸色瞬间变得铁青。修仙之人最忌讳心魔，因为这么点破事，如果导致宗门天才道心受损，那损失可就大了。现在的局面变成了死局，要么顾长歌死，要么顾长歌跪在地上让王天霸踩脸，否则心魔一旦滋生，王天霸这辈子也就彻底废了。在飞速权衡了利弊之后，玄策长老默默地闭上眼睛，缓缓地退到了一旁。王天霸是大长老最疼爱的亲传徒弟，要是他真废了，大长老出关后必定会将怒火倾泻在自己身上。至于顾长歌，一个已经被废了3年的弃儿，死了也就死了吧。看到长老默许，王天霸身上的杀气瞬间爆发到了极致。他反手从旁边一名吓傻的弟子手中夺过一把长剑，带着呼啸的凛冽剑气直刺我的咽喉。面对着致命一击，我甚至懒得多看他一眼。我随手从旁边的坟头拔起一根用来上香的破木，那一瞬间，我体内的万古大梦神体轰然运转，璀璨刺目的金色光芒如同沉睡万年的火山轰然喷发，一道接连天地，足以撕裂苍穹的恐怖剑意，宛如一头远古祖龙，在翻滚的云层中肆意咆哮，冲向我的王天霸。身体猛地僵在半空中，他那双充满血丝的眼睛此刻只剩下了无法掩饰的极致恐惧。他死死盯着那道刺破天际的无上剑意，声音颤抖的像是在破音。不，这不可能！你明明连炼气期的修为都没有了，你怎么可能释放出如此恐怖的力量？这股毁天灭地的动静瞬间惊动了整个天道宗，无数还在闭关的内门弟子纷纷撞破屋顶飞出。他们本以为是有魔道大举入侵，结果出来一看，漫山遍野的千年灵兽全都在疯狂逃窜，哪怕是天道宗护宗神兽，此刻也夹着尾巴躲在洞穴里瑟瑟发抖。刚刚被痛醒的柳如烟看到这一幕，再次被吓得尿了裤子，一股刺鼻的骚骚味瞬间弥漫开来。她面无人色，嘴唇哆嗦着挤出几个字：这绝不可能！不仅是他，所有在场的宗门弟子全都吓得魂飞魄散。这种级别的天地异象，整个天道宗上下，哪怕是那位常年闭关的太上老祖，也绝对施展不出来。难道顾长歌从来都没有变成废人？他这3年躺在坟子地里睡觉，一直都在扮猪吃老虎，所有人都被他耍得团团转。而此刻的我，在万众瞩目之下，只是慵懒地打了个哈欠。我随手折断了那根破木棍，踢了踢牙齿缝里的韭菜叶，那姿态狂放到了极点，也嚣张到了极点。玄策长老的冷汗瞬间湿透了后背。他身为元婴后期的强者，比任何人都更能清晰地感受到这股力量恐怖，这根本就不是他能够仰望的境界。面对这种级别的天骄，他之前竟然还想着袖手旁观。就在这时，被吓得屎尿气流的王天霸扑通一声瘫软在烂泥里，他疯狂地磕头，一边哭一边求饶：父爷，祖宗，别杀我！我师父可是天道
宗大长老啊！你要是杀了我，他老人家出关一定不会放过你。我依旧面无表情，连一丝情感的波澜都没有。我只是缓缓抬起手，凌空向下轻轻一按，轰隆隆，那道划破云层的巨型金色剑气，如同天罚一般垂直坠落。在这个极致的毁灭力量面前，天道宗那座屹立了万年、刻满防御阵法的宏伟山门，在顷刻间如豆腐般四分五裂，无数吨重的巨石如流星雨般砸落，整个天道宗的山脉开始疯狂地震。一剑斩天门，剑气如同死亡风暴般席卷而过。好恐怖的威压！我天道宗何时招惹了这等神明般的存在？快逃啊！再不跑，连灰都不剩！王天霸的身体连同他身上所有的法宝护具，在触碰到剑气边缘的瞬间，如同被风吹散的沙雕一般，寸寸崩裂，化作虚无，形神俱灭。全场的人都被吓傻了，没有一个人敢上前制止，连呼吸都恨不得停止。哪怕是刚才还高高在上的玄策长老，此刻也双腿发软，像个鹌鹑一样缩在角落里拼命发抖。与此同时，在天道宗最深处传承了10万年的先祖灵塔内，10几位常年必死关寿命将近的太上长老同时睁开了浑浊的双眼，他们干瘪的面容上写满了前所未有的震撼。这等堪比9天玄雷的灭世手段，到底是谁？后山方位，那不是顾长歌当年被流放的地方吗？这怎么可能？那小子3年前不是骨头全碎了吗？他现在展现出来的实力，哪怕是化神期巅峰的怪物，也接不住他随手一击啊！话音未落，整个先祖灵塔内供奉的数万块先祖牌位突然开始剧烈的震颤起来，每一块牌位都发出了刺耳的共鸣声，这让守护灵塔的太上长老们骇然变色。天道宗建宗10万年，从未有任何一个弟子能让沉睡的历代先祖英灵产生如此强烈的呼应。他到底干了什么？还没等他们想明白，那数万块先祖牌位纷纷爆发出耀眼的灵光，竟然齐刷刷的冲破了塔顶封印，化作漫天流星雨，朝着我所在的后山坟地疯狂飞来。不好！先祖英灵要跑！为首的太上长老魏苍玄目自欲裂，立刻狂喷一口精血，想要强行开启阵法拦截。但是无论他们如何结印施法，那些英灵就像是遇到了真正的君王，根本不听他们这些徒子徒孙的使唤。快去敲响镇宗鼓钟，唤醒宗主！可是宗主正在突破反虚境的死关，绝不能被打扰啊！放屁！再不叫宗主，我们天道宗10万年的气运就要被那小子全部抽干了！快去啊！太上长老们急得疯狂跳脚，眼珠子都快瞪出血来了。而外界的弟子此刻正呆呆地看着天空中那壮观到极点的一幕，无数先祖英灵化作璀璨的光团，如同乳燕投鳞般疯狂地融入我身后的万古大梦虚影之中。我的个亲娘嘞！那是历代祖师爷的英灵，他竟然把祖师爷全都召唤出来！顾长歌他到底是人是鬼？面对万人惊恐的目光，我只是拍了拍衣服上的灰尘，嘴角勾起一抹淡淡的冷笑。我乃万古大梦之主，今天谁敢判我死罪，谁又能判我死罪？随着我这狂傲到极致的宣言落下，瘫在烂泥里的柳如烟浑身上下已经抖得像个筛子，极度的恐惧让她的智商短暂的上线了。现在摆在自己面前的只有一条路，那就是咬碎了牙齿也要把谎话圆下去。因为一旦承认自己是在诬陷顾长歌，哪怕顾长歌不动手，宗门执法堂也会立刻将我扒皮抽筋，挖出双眼，敲碎满口牙齿，把我的灵魂抽出来，放在九幽魔火里炙烤1万年。为了活命，柳如烟的嘴角突然扯出一个比哭还难看的诡异笑容。我要死皮赖脸的嫁给顾长歌，顾长歌现在的实力绝对碾压全宗，哪怕是把天道宗拆了都没人敢放个屁。只要自己改口说这一切都是因为自己太爱顾长歌，两人是在玩某种特殊情趣，那自己不仅能免遭严惩，还能一跃成为这尊绝世杀神的核心道侣。到时候整个天道宗的修炼资源还不是任我所取，这可比给王天赋当女神有前途多了。就在柳如烟准备开口倒贴的时候，住手！天际尽头突然传来一道仿佛蕴含着大道之音的威严怒吼，紧接着虚空被一双无形的大手撕裂，一名身穿紫金道袍、头戴日月星辰冠的中年男子踏碎虚空缓缓走来。男子周身环绕着浓郁的法则碎片，双眼开合之间仿佛有星辰生灭的恐怖景象，那高高在上灭世苍生的气场压得在场所有弟子当场吐血瘫软在地。来人正是天道宗宗主名震东方的反虚境无上大能凌霄尊者，在他这等无上大能眼里，破戒境也不过是稍微强壮一点的蝼蚁，反手即可镇压。看到宗主亲临，玄策长老如蒙大赦，第一个扑通一声跪在地上，将脑袋死死磕在泥水里。属下拜见宗主。周围吓破胆的弟子们也如梦初醒，纷纷拼命的磕头，仿佛抓住了救命稻草。弟子参见宗主。凌霄尊者双手背在身后，犹如俯瞰凡尘的神明，冷冷地扫视着满目疮痍的后山。玄策，给本座解释一下，这里究竟发生了什么？玄策长老刚想把事情的来龙去脉说清楚，满脸是血的柳如烟却像是疯狗抢食一样，手脚并用的爬到了凌霄尊者的脚下。他故技重施，哭的那叫一个凄惨欲绝，把刚才诬陷我的那些话添油加醋的又复述了一遍。宗主明鉴，顾长歌他恃强凌弱，仗着自己恢复了修为，
不仅强暴未遂，还当众残杀王天霸师兄。凌霄尊者听完，眉头狠狠一皱，那双犹如深渊般的眼眸带着极度危险的寒光，死死锁定了正在抠鼻屎的我。顾长歌，他说的可是事实？天道宗的规矩是他亲自定的，如果顾长歌真的犯了这种大忌，即便他曾是天骄，今天也必死无疑。面对反虚境大能的审问，我弹飞了指尖的脏东西，漫不经心的冷笑一声：哼，这种满嘴喷粪的疯狗叫唤，你堂堂一宗之主也信？你是闭关把脑子闭进水里了吗？此话一出，全场哗然，所有人都像看死人一样看着我。竟然敢当众辱骂反虚境的宗主，这小子绝对是疯透了。宗主，我一个黄花大闺女，怎么可能拿自己的清白来冤枉他？顾长歌他敢做不敢当，根本不把您放在眼里。凌霄尊者果然脸色一沉，但他毕竟不是傻子，为了稳妥起见，他冷冷开口：既然各执一词，本座这就用搜魂夺魄大法抽掉你们两人的记忆，一探便知。此言一出，刚刚还在暗自得意的柳如烟脸色瞬间变得像吃了大便一样惨白。他忘了顾长歌现在实力深不可测，根本不怕搜魂，但他一个小小的筑基器，只要记忆被搜，他诬陷同门撒谎成性的恶毒勾当将会毫无保留地展现在全宗面前。到时候他绝对会被扔进万蛇窟，受万毒噬心之苦。极度恐慌之下，柳如烟大脑疯狂运转，他突然做出一个极其震撼的举动，他猛地拔出头上的发簪，死死抵在自己的大动脉上，声泪俱下的大喊：宗主且慢！其实弟子根本没有怪过顾师兄，弟子一直都在暗恋顾师兄。今天的一切，只是因为师兄他太冲动。只要师兄愿意娶我为妻，我愿意将这件事烂在肚子里，永远不再追究。这番炸裂的发言，直接把周围的弟子都给雷得外焦里嫩。我操，这反转也太快了吧！如烟师妹为了保住顾长鹤的命，竟然愿意委曲求全，牺牲自己的一生，太感人了！能娶到如烟师妹这种痴情女子，顾长鹤就算是祖坟冒青烟了。顾长鹤，你还不赶紧答应？难道你真想死吗？听着周围那群蠢货的脑残发言，我简直要在心里给柳如烟颁个奥斯卡小金人了。这女人的脸皮之厚，简直堪比城墙拐角。凌霄尊者闻言，紧锁的眉头也微微舒展。他其实也不想在这个节骨眼上折损一个重新崛起的天才。既然女方愿意息事宁人，那顺水推舟是最好的结果。他转头看向我，用一种高高在上的施舍语气说道：顾长歌，既然柳如烟如此深明大义，你若同意与她结为道侣，今天你杀人之罪，本座可以破例免除。你若是敢拒绝，那就别怪本座辣手无情了。让我娶这个蛇蝎心肠的烂货，你怕不是在做梦？柳如烟听到我当众骂他烂货，气得浑身发抖，但为了保命，他只能继续演戏。发簪刺破了脖颈皮肤。既然你不愿负责，那师妹活着还有什么意思？我现在就随了我的心意。凌霄尊者面色一寒，厉声呵斥道：顾长歌，柳如烟连死都不怕，你这个男人怎能如此没有担当？莫非你真的连最后一点廉耻都不要了？我冷冷地看着这群自以为是的蠢猪，心中那股憋了3年的郁气彻底爆发。废话少说，搜魂呢？赶紧搜他的魂，只要搜魂，一切真相大白。你们不搜，就是心里有鬼。玄策长老见宗主下不来台，立刻跳出来指着我的鼻子破口大骂：放肆你算什么东西，也敢叫宗主做事？宗主慈悲为安，给你活路，你竟敢如此狂妄！难道你以为有点实力就能在反虚境大能面前撒野？宗主，别怪师兄，他只是气糊涂了。等他冷静下来，一定会娶我的。凌霄尊者满意的点了点头，他就是喜欢这种懂得给台阶下的聪明弟子。他负手而立，身上的紫金道袍无锋，自动展现出一种掌握他人生死的无上威严。顾长歌，既然话已经说到这个份上，本座现在就以宗主之名宣布，赐婚你与柳如烟。今日之事到此为止，谁也不许再提。听到宗主金口玉言，帮自己强行洗白，柳如烟悬在嗓子眼的心终于落回了肚子里。只要不搜魂，他就安全了，不仅逃过一劫，还能名正言顺的霸占顾长歌这个超级大腿。他甚至已经开始幻想以后在宗门里横着走风光日子。然而，我却用一种看弱智的眼神看着凌霄尊者。堂堂天道宗宗主，竟然是个拉偏架的老瞎子。天道宗有你这种瞎了狗眼的废物代理，迟早要完。此话一出，周围连呼吸的声音都消失了。狂，太狂了！竟然指着反虚境大能的鼻子骂他是老瞎子。凌霄尊者的脸瞬间黑成了锅底，额头上的青筋一根根爆起。他原本只是想大事化小，小事化，没想到这个顾长歌竟然敢当着全宗弟子的面把他的尊严按在地上疯狂摩擦。小畜生，本座给过你机会了。既然你急着找死，那本座今天就亲手清理门户。
将你这不知天高地厚的孽娘挫骨扬灰！轰！伴随着凌霄尊者的暴怒，一股足以让天地变色的恐怖灵力在他的掌心疯狂凝聚，那股毁天灭地的威压，直接将距离较近的几十名弟子震得大口吐血，横飞出去。剩下的弟子全都被吓得瘫软在地上，拼命磕头求饶，生怕被余波波及。这小子死定了！宗主真的怒了，这可是反虚境的灭世一击啊！就算他天赋再高，也不可能挡得住宗主一掌。面对这足以抹平整座山头的恐怖攻击，我依旧只是淡淡的笑了笑。与此同时，系统那冰冷的提示音再次在脑海中响起。丁，检测到宿主遭到反虚境强者锁定，触发大梦万古反击机制，奖励宿主临时借用梦境中先帝级修为1分钟。丁。恭喜宿主当前境界飙升至大成期巅峰。感受着体内那股几乎要将宇宙撑爆的无敌伟力，我脸上的嘲弄愈发明显。我甚至连法宝都懒得拿，直接迎着凌霄尊者的必杀一击，缓缓抬起了右手。轰隆一声震破耳膜的惊天巨响，两股力量在半空中轰然相撞，碰撞产生的冲击波瞬间将整个后山夷为平地，漫天尘土飞扬中，所有人都以为我会尸骨无存。然而当烟尘散去的时候，一道戏谑的声音清晰地传入了每个人的耳朵。就这点力气，堂堂反虚境，没吃早饭吗？众人骇然望去，只见我依旧站在原地，连一片衣角都没有凌乱，而高高在上的凌霄尊者却被震得倒退了10几步，每退一步都在坚硬的岩石上踩出一个深深的脚印。他死死盯着我，眼神中充满了无法掩饰的震撼与惊恐。这怎么可能？你明明连法力都没有动用，光凭肉身怎么可能挡住本座的必杀一击？不仅是他，全场所有人都疯了，这已经超越了他们对修仙的认知。我慵懒地伸了个懒腰，打了个哈欠，说道：“既然你打完了，那现在该轮到我了。万古英灵，听我号令，起阵！”随着我一声令下，天空中那数万道先祖英灵的光芒突然爆发出比太阳还要耀眼的光辉，无数英灵在天空中穿梭交织，化作了一座遮天蔽日的无上大阵。阵法运转之间，疯狂吞噬着方圆100万里的天地。你竟然能操控历代祖师的英灵结阵！凌霄尊者彻底慌了，他立刻召唤出自己的本命飞剑，拼尽全力劈向半空中的大阵。可是那些英灵所化的大阵坚不可摧，他的本命飞剑砍在上面，一道白印都没能留下。当当当，天空中火花四溅，无论凌霄尊者如何拼命攻击，大阵依旧稳如泰山，反而释放出越来越恐怖的威压，死死地锁定了他。身为宗主，却包庇罪人，颠倒黑白。今天我就替天道宗的列祖列宗好好教训教训你这个不孝子孙！我双手背在身后，犹如审判世间的神明，冷酷地降下神罚。落轰万千英灵化作毁灭的光柱，瞬间将凌霄尊者吞没。啊！高高在上的宗主发出了一声凄惨无比的嚎叫，他的护体真气瞬间碎裂，本命飞剑哀鸣一声，断成2截。他整个人犹如断线的风筝，狂喷鲜血，重重地砸在废墟之中，全场死一般的寂静。反虚境的大能，天道宗的最强者，竟然被一招秒杀了。如果不是亲眼所见，打死他们都不会相信这种荒诞的事情。凌霄尊者艰难地从废墟中爬起，披头散发，狼狈到了极点。他死死盯着我，眼中充满了怨毒和不甘。就在他准备不顾一切燃烧元神，跟我同归于尽的时候，都给本帝住手！一声清冷孤高，宛如9天仙月般的声音突然在苍穹之上炸响，紧接着漫天飞雪凭空飘落，一朵巨大的冰霜雪莲在虚空中缓缓绽放。一名身穿白衣胜雪，容颜倾国倾城的绝世女子赤足踏在雪莲之上，宛如9天玄女降临凡尘。她周身散发着比凌霄尊者还要恐怖100倍的凛冽气息。看到这名女子出现的瞬间，凌霄尊者眼中的疯狂瞬间熄灭，取而代之的是无尽的敬畏与惶恐。他顾不上身上的重伤，直接扑通一声瘫软在地。拜见玄机女帝师姐！天道宗真正的第一人，闭关500年的绝世神话玄机女帝。在场的所有长老和弟子，在感受到那种源自灵魂的压制力后，全都齐刷刷的瘫软在地，连大气都不敢喘一下。拜见太上师。玄机女帝连看都没看凌霄尊者一眼，她那一双不含任何人类情感的冰冷眼眸，径直落在了我的身上。哪怕是我在与她对视的瞬间，也能感觉到一股极其危险的寒意。你刚才的所作所为，有些过了。玄机女帝缓缓开口，声音空灵而淡漠。凌霄尊者一听师姐竟然开口训斥顾长歌，立刻大喜过望，连忙爬上前告状：师姐，顾长歌这孽障不仅残害同门，还有妖法操控先祖灵灵，打伤了我，甚至他还意图玷污女弟子柳如烟。此等恶徒理应立刻诛杀，以正宗规呀！他以为有玄机女帝撑腰，今天顾长歌必死无疑。然而玄机女帝却微微转头，用一种看死人的目光盯着他。我让你说话了吗？轰！仅仅是一句话，凌霄尊者如遭雷击，猛地喷出一口鲜血，直接被震飞出100米远。他惊恐地看着自己的世界，再也不敢发出半点声音。玄机女帝的目光缓缓扫过满脸绝望的柳如烟，眼神中闪过一丝极度的厌恶。女人那点拙劣的演技，也就只能骗骗你们这群蠢货。他一眼就看穿了柳如烟的谎言。柳如烟听到这句话，双眼一翻，直接吓得昏死了过去。玄机女帝重新看向我，语气依旧冰冷，但却带着一丝复杂的波动。顾长歌，当年你为救我自断剑骨，沦为废人，我曾承诺护你一生周全。如今你虽然恢复了实力，
但在宗门内大开杀戒，依旧触犯了铁律。我看着半空中的玄机女帝，眼神却没有丝毫波动，甚至有些想笑。别往自己脸上贴金了，当年我只是觉得睡不着，顺手替你挡了一劫而已。你们天道宗的什么狗屁铁律，在我眼里连擦屁股的纸都不如。这种狂妄的言辞让周围的人再次倒吸凉气。玄机女帝眉头微蹙，但并没有发作。她清冷地宣布道：今日之事，本帝自会彻查清楚。3天之后，若查明柳如烟诬陷同门，定斩不饶。至于顾长歌，从今日起随我前往玄机峰禁闭，没有我的法旨，任何人不得探视。说罢，他也不管我同不同意，直接一挥衣袖，一股强大的冰霜之力将我包裹。下一秒，我们两人的身影瞬间消失在原地，只留下面面相觑的众人，以及满地狼藉的废墟。凌霄尊者死死捏着拳头，眼中闪烁着极其阴毒的光芒。师姐，你果然还是偏心的，但我不信，3天时间你能找到什么证据？只要柳如烟有地不松口，顾长娥就算不死也要脱层皮。玄机峰绝顶冰宫，我被玄机女帝带到了这里，周围是万载不化的玄冰。玄机女帝看着我，眼神中罕见的流露出一丝疲惫和愧疚。顾长歌，这3年委屈你了。我毫不客气地找了张极品、韩玉床躺下，换了个舒服的姿势，打了个哈欠。少来这套，你把我弄过来，不会就为了说这种废话吧？玄机女帝叹了口气，从怀中掏出了一枚染血的玉佩。看到那枚玉佩的瞬间，我慵懒的眼神瞬间变得极其锐利，一股无法控制的恐怖杀意直接将周围的玄冰震出无数裂痕。因为那枚玉佩上刻着一个夏字，那是半夏的贴身之物。半夏，那个在我沦为废人被全宗唾弃的3年里，唯一一个每天摸黑跑到后山坟地，红着眼眶为我喝粥、帮我擦洗身体的哑巴小丫鬟。我曾发誓，等我系统觉醒，必定让她成为这世上最尊贵的女人。可是今天早上她却没有来，我以为她是睡过头了。我猛地站起身，死死盯着玄机女帝。你哪儿来的这枚玉佩？玄机女帝闭上眼睛，声音中带着一丝沉痛。其实柳如烟只是一个被人当枪使的蠢货，今天早上的一切都是一个巨大的连环杀局。他们真正的目的不是为了对付你，而是为了引开你的注意力，带走那个叫半夏的女孩。谁干的？我的声音仿佛来自九幽地狱，房间里的温度骤然降到了绝对冰点。东周太古魔宗，半夏根本不是什么普通的哑巴丫鬟，她体内流淌着太古魔宗圣女的初代真血。她留在你身边，其实是一直在用自己的真血暗中滋养你那破碎的剑骨。现在她被魔宗的护法强行带走了，如果不出意外，7天之后，魔宗宗主就会抽干她的真血，用来完成献祭大典。听到这番话，我感觉心脏像被一只无形的大手狠狠捏碎。那个傻丫头，那个连话都不会说，每次只会对着我傻笑的傻丫头，她竟然一直在用自己的命来换我的命。难怪这3年她的脸色越来越苍白，难怪她每次为我喝完粥都会偷偷躲在墓碑后面虚弱的喘息，而我竟然一直以为她只是个凡人。什么天道宗？什么魔宗？谁敢动我的半夏一根头发，我他妈就要让整个世界给他陪葬！顾长歌，你冷静点。玄机女帝试图用寒冰之力压制我。太古魔宗实力极其恐怖，光是化神期以上的长老就有上百位，你现在去就是送死。送死！我双眼猩红，如同从修罗地狱中走出的绝世凶神。我一把捏碎了一旁的寒玉床，语气森冷的让人骨髓结冰。既然他们想玩陷阱，那老子今天就去太古魔宗走一趟。我随手抓起旁边的一块万年玄冰，像捏豆腐一样捏成了粉末。去他妈的太古魔宗！今天就是天王老子来了，我也要把他们连根拔起！玄机女帝看着我暴走的样子，眼底闪过一丝震惊与错愕。她那万年不化的冰山脸上，竟然破天荒地出现了一抹焦急。顾长歌，你给我站住！太古魔宗的大阵，连我都无法轻易打破，你就这么去和送死有什么区别？她玉手一挥，漫天冰雪化作9道粗壮的玄冰锁链，试图将我强行留在原地。我连头都没回。体内万古大梦神体微微一震，一股慵懒却霸道到极点的金色气焰升腾而起。那9道足以困住反虚境大能的玄冰锁链，在触碰到我身体的瞬间，就像是遇到了烈日的残雪，直接气化成了漫天白雾。玄机女帝闷哼一声，绝美的脸庞上浮现出一抹苍白。她死死咬着毫无血色的下唇，看着我的眼神，就像是在看一个无法理解的怪物。你这到底是什么功法？就算你当年天生剑骨没有淬炼，也绝对不可能拥有如此离谱的力量。我停下脚步，转过头看着这位高高在上的女帝。我说了，
我只是睡了一觉而已。如果你非要拦我，我不介意连你一起打。语气平淡的没有一丝起伏，玄机女帝深吸了一口气，那双空灵的眸子里闪过一丝复杂的挣扎。随后，她竟然做出了一个让我意想不到的决。她散去了满身凛冽的寒气，赤着7双赛雪的双足，一步步走到我的身边。既然我拦不住你，那我陪你一起去。当年你为我挡劫毁了剑谷，这份因果我玄机峰就算是拼了这条命，也一定要还给你。太古魔宗不仅有化神期长老，还有几尊沉睡千年的老怪物，多我一个，至少能帮你拖住1、2个。看着他那副视死如归的悲壮模样，我忍不住扑哧一声笑了出来。原本心里那股毁天灭地的暴戾杀气，都被他这副强行悲壮的样子冲淡了不少。大姐，我是去救媳妇儿的，又不是去赴死，你搞得跟生离死别一样干什么？你想跟着就跟着吧，正好我路上缺个端茶倒水的。听到端茶倒水这4个字，玄机女帝的眼角疯狂抽搐了2下。堂堂天道宗第1人，东荒无数天骄仰望的绝世女帝，竟然被一个曾经的废人当成丫鬟使，这要是传出去，整个东荒修仙界都要惊掉大牙。但她最终还是忍住了把冰剑拍在我脸上的冲动，冷哼一声，不再说话。我从怀里掏出一个破破烂烂的竹笛，放在嘴边，随意的吹了一个走调的音符。下一刻，天道宗后山灵兽园的方向突然传来一声震动天地的惊天巨吼，紧接着，一只体型足足有小山那么大的万年玄冥龟4脚腾空，踩着祥云，像一条疯狗一样欢快的朝我飞奔来。玄冥龟轰隆一声砸在我面前的雪地上，谄媚的伸出巨大的脑袋，蹭了蹭我的大腿，那表情简直比哈巴狗还要谄媚。它那巨大的龟壳上还挂着几只被吓得口吐白沫的灵珠。这只玄冥龟本是灵兽园里最混吃等死的刺头，这3年我当铲屎官的时候，天天给它灌输躺平摆烂的先进思想，硬生生把它从一只勤奋修炼的灵龟教成了一只只知道吃饱了睡，睡醒了吃的极品老六。玄机女帝看着这只散发着上古凶兽气息的玄冥龟，整个人都麻木了。护宗神兽，玄冥老祖怎么会变成这副德行？我没理会他的震惊，直接纵身一跃，跳上了宽阔的龟壳，反手从储物袋里掏出一张摇椅，舒舒服服地躺了下去。老乌龟，目标中州太古魔宗，全速前进，路上尽量稳一点，别耽误睡觉。玄冥龟发出一声欢快的嘶吼，4肢猛地一蹬，化作一道流光冲天起。玄机女帝无奈地叹了口气，也化作一道冰雪流光跟了上来，坐在龟壳上。旅途的风景飞速后退，我从系统空间里摸出一个紫砂壶，美滋滋地嘬了一口灵茶。恭喜宿主在飞行坐骑上成功摸鱼，梦境修为转化率提升2%。听着脑海里美妙的提示音，我舒服地眯起了眼睛。玄机女帝端坐在我旁边，身姿挺拔如松，周围无时无刻不在运转冰心诀。她看着我这副烂泥扶不上墙的散漫模样，终于还是忍不住开口：顾长歌，太古魔宗距离此地有10万里之遥，也需要整整2天2夜。大敌当前，你难道就不抓紧时间调息一下体内灵力吗？你这样散漫，倒是怎么从魔窟里把人救出来？我懒洋洋地翻了个身，顺手抓起旁边一只灵珠，从他身上薅下一撮猪毛，当做牙签剔牙。你懂个锤子！我这是在进行最高境界的修炼，你那种枯坐死关的修炼方式早就过时了。玄机女帝被我气得胸口一阵起伏，别过头去，不再看我心里暗骂。夜幕降临，高空中的罡风冷得刺骨。我伸了个懒腰，从储物袋里掏出一口巨大的黑锅，又摸出各种在后山灵兽园顺来的珍稀灵药和高阶兽肉，熟练的生火架锅。没过多久，一股浓郁到极致的肉香在龟壳上弥漫开来，那香味仿佛带有某种魔力，直往人的鼻孔里钻。一直闭目养神的玄机女帝鼻尖忍不住微微耸动了一下，喉咙里不自觉地咽了一口唾沫。她已经辟谷几百年了，早就忘记了食物的味道，可今天这锅肉汤的香味竟然让她坚如磐石的道心产生了一丝裂痕。我用勺子撇去汤表面的浮沫，盛了一碗热气腾腾的肉汤，随手递到她面前。喝点吧，这可是用千年火玉参和金丹期铁甲牛的骨髓熬的，暖身子。玄机女帝本能的想要拒绝，但那股香味实在太霸道。她的手鬼使神差的接过了瓷碗，轻轻抿了一小口，轰一口热汤下肚，一股精纯到极点的灵力瞬间在4肢百骸炸开。她震惊的发现，这一口汤蕴含的灵力竟然比她闭关苦修1个月还要多。她瞪大了美眸，难以置信的看着我：你到底加了什么东西？我嘿嘿一笑。加了点我独家秘制的梦境佐料，怎么样？比你天天啃雪球强多了吧？
玄机女帝俏脸一红，破天荒的没有反驳，低着头小口小口的喝着肉汤。平日里那个高高在上、冷若冰霜的女帝，此刻竟然有了一丝人间烟火的可爱气息。吃饱喝足之后，我躺在摇椅上看着漫天繁星，脑海中不自觉地浮现出半夏那张虽然苍白，却总是带着温柔笑意的脸。3年前的那个冬天，大雪封山，我因为刚开始碎裂剑骨，浑身痛得像是有千万根针在扎，连爬起来喝口水的力气都没有。全宗门的人都在看我的笑话，柳如烟那个绿茶婊更是天天带着王天霸来我的茅草屋外冷嘲热讽。只有半夏那个被分配到杂役风的哑巴小丫头，每天趁着天黑，深一脚浅一脚的踩着积雪，怀里死死护着一个破旧的陶罐，陶罐里是她用自己那点可怜的口粮熬出来的稀粥。每次她推开门，看到我痛得满地打滚，她的眼眶都会红得像只小兔，但她不会说话，只能拼命的用那双冻得通红生满冻疮的小手紧紧抱住我，把自己的体温传递给我。后来我发现，每次喝完她送来的粥，我身上的剧痛就会奇迹般的减轻很多，以为是这丫头在粥里加了什么偏方草药，却怎么也没想到那粥里竟然掺了她自己的心头血。她本是太古魔宗高高在上的初代圣女，却为了躲避宗门的追杀，流落到天道宗，成了一个最低贱的杂役。她本可以隐藏身份安稳度日，却为了我这个素不相识的废人，毫不犹豫地透支了自己的生命本源。半夏，你这个天字第1号大傻瓜！我捏紧了拳头，骨节因为用力而发出咔咔的脆响。系统，给我查太古魔宗到底想用半夏干什么？丁，消耗10万点梦境值，情报已生成。太古魔宗宗主冥河老祖大限将至，企图用圣女的初代真血为引，开启上古魔神献祭大阵，重塑万古魔区，突破界限。献祭时间定在明月子夜。听到明日子夜4个字，我眼中闪过一道恐怖的杀机。老乌龟，给我燃烧精血，全速冲刺！明天太阳落山之前，如果赶不到中州，老子今晚就炖了你熬王八汤！感受到我身上爆发出的实质性杀意，玄冥龟吓得浑身一哆嗦，再也顾不上保留体力，直接燃烧其体内那稀薄的玄武血脉。整个龟壳外围爆发出一圈音，爆音速度瞬间飙升了10倍不止，犹如一颗砸向大地的陨石，疯狂撕裂着虚空。玄机女帝看着我身上那连她都感到心悸的恐怖气息，彻底明白了一个事实：眼前这个看起来吊儿郎当的男人，已经不再是当年那个需要自己庇护的天才，而是一个随时可能掀翻整个东荒的绝世杀神。次日傍晚，中州太古魔宗连绵10万里的黑色山脉，宛如一条死去的巨龙蛰伏在大地上。天空中常年漂浮着浓郁化不开的血色瘴气。这里是东荒正道修士谈之色变的禁区，连空气中都弥漫着令人作呕的血腥味。太古魔宗的护宗大阵全功率开启，化作一个巨大的倒扣血色光网，将整个核心区域死死护在其中。大阵外围，上万名全副武装的魔宗精锐弟子正在来回巡逻，领头的是2名元婴期的魔教护法，一名瞎了一只眼的魔教护法。看到了呼啸而来的玄冥龟，立刻祭出招魂幡，厉声大喝：前方乃太古魔宗禁地，来者何人？玄机女帝面色凝重，身上寒气大作，准备祭出本命飞剑硬闯。顾长歌，这万魔血煞阵非同小可，能够吞噬一切灵力攻击。我来强行撕开一条口，你趁机冲进去救人。我从摇椅上缓缓站起身，伸了个大大的懒腰，随手拍了拍他的肩膀：把剑收起来吧，打打杀杀的多累啊！真正的潜入是让所有人都不知道我们来过。说完，我双手快速结印，一股诡异到极点的无形波动以我为中心瞬间扩散开来。大梦万古第一式，春梦了无痕。嗡，那股无形的波动瞬间扫过下方上万名魔宗弟子，甚至连那2名元婴期的护法都没能幸免。不可思议的一幕发生了，刚才还凶神恶煞、杀气腾腾的魔教教徒，身体突然猛地一僵，紧接着他们脸上的戾气瞬间融化，取而代之的是一种极其猥琐且沉醉的傻笑。翠花，你别跑啊！扑通扑通，上万名魔宗精锐就像是下饺子一样，齐刷刷的倒在地上，瞬间进入了深度睡眠。有的人在抱着石头狂亲。看到这一幕，玄机女帝的俏脸瞬间涨得通红，她咬牙切齿的看着我：你这用的都是什么下糟的药法？我驾驭着玄冥龟，犹如闲庭信步一般，穿过了所谓的绝对防御大阵。系统奖励的梦境法则可以直接扭曲现实的规则，区区一个血煞阵。看吧，我说了，在我眼里就跟一团空气没什么区别。太古魔宗核心外魔祭坛，此刻的祭坛周围密密麻麻的跪满了魔宗的长老和高层，每一个人眼中都闪烁着狂热的光芒。在祭坛的正中央，竖立着一根漆黑的锁魂柱，半夏那瘦弱娇小的身躯正被几根手臂粗的玄铁锁链死死地绑在柱子上。他穿着单薄的粗布麻衣，浑身上下沾满了干涸的血迹，几根尖锐的倒刺深深地扎进他的手腕琵琶骨中，嫣红的鲜血顺着倒刺一滴一滴地流进下方的血槽里。此时的他脸色苍白的像一张纸，连呼吸都变得断断续续，仿佛一阵风就能吹散的残烛。但他的眼神却异常的平静，没有恐惧，也没有怨恨，甚至在那双暗淡的眼眸深处，还藏着一丝淡淡的释然和牵挂。长歌少爷，现在的你应该已经好起来了吧？半夏在心里默默地想着，他干裂的嘴唇微微上扬，扯出一个极其虚弱的微笑。那个总爱在后山坟地里晒太阳的少爷，那个其实很怕痛却总是咬牙强撑的少爷，那个唯一一个从来没有嫌弃过他是哑巴，还会偷偷把自己舍不得吃的灵果塞进他口袋的少爷。只要你平平安安的，半夏就算把血流干了也不怕。
祭坛上方，一个披着宽大黑袍、身形枯槁如骷髅般的老者，正贪婪地盯着那些汇聚在血槽里的初代真血。他就是太古魔宗的宗主，距离反虚境只有一步之遥的冥河老祖。不愧是初代圣女的真血，其中蕴含的生机简直让人迷醉。冥河老祖发出夜宵般的怪笑，他贪婪地吸了一口空气中的血腥味。有了这些真血，老祖，我不仅能重塑魔躯，还能一举化神，踏入那传说中的反虚之上，统御整个东荒。他转头看向奄奄一息的半夏，眼中闪过一丝残忍的戏谑。我的好圣女，别怪本座心狠，要怪就怪你那个不知死活的情郎。要不是我们在天道宗的内线传来消息，说那小子突然恢复了修为，还在宗门大开杀戒，本座还真不一定能下定决心提前举行献祭大典。听到顾长歌的名字，半夏那暗淡的眼眸中突然爆发出强烈的光芒，他剧烈的挣扎起来，想要说话，却只能发出啊啊的沙哑嘶鸣，眼泪如同断了线的珠子一样滚落下来。急了，天道宗那个缩头乌龟，敢为了一个杂役，跟我们太古魔宗全面开战吗？退一万步说，就算他真的有胆子来，本座也会当着你的面把他身上的骨头一寸的捏碎，让你亲眼看着他生不如死。时辰已到，本座活生生要挖出你的心脏！他狂吼一声，手中的魔刀化作一道黑色的闪电，直直地朝着半夏的心口刺去。半夏绝望地闭上了眼睛，眼角的泪水划过脸颊，滴落在冰冷的祭坛上。少爷，如果有来生，半夏还给你熬粥。大半夜的不睡觉，在这里杀猪呢，吵死了！这个声音出现的瞬间，整个万魔祭坛周围的空间仿佛被一股无法抗拒的伟力强行静止了。冥河老祖惊恐地发现自己那只握着魔刀的手，就像是被浇筑在了神铁之中，无论他怎么疯狂催动体内那排山倒海的魔气，都无法让魔刀再前进哪怕一分一毫。什么？妖术！底下跪着的数百名魔宗长老也全都被一股恐怖的威压死死按在地上，连抬起一根手指都成了奢望。紧接着，天空中那浓郁的血色瘴气被人粗暴地撕开了一条巨大的裂缝，一具大如山岳般的粉色猪猪抱枕从天而降，带着毁灭一切的恐怖动能，精准无误地砸在了祭坛的防御结界上。轰隆一声震碎虚空的巨响，太古魔宗耗费万年心血打造，号称连反虚境大能都能抵挡一击的万魔护体结界，在那个看起来滑稽可笑的粉色抱枕面前，脆弱的就像是一层窗户纸，瞬间炸成了漫天光雨。恐怖的冲击波化作12级风暴，将祭坛周围的白骨建筑瞬间夷为平地。无数修为稍低的魔宗弟子甚至连惨叫都没发出来，直接在风暴中化作了齑粉。在所有人惊骇欲绝的目光中，我踩着那只耀武扬威的玄冥龟，打着哈欠从天空中缓缓降落。玄机女帝静静地站在我的身侧，她周身散发出的极寒剑意将周围翻滚的魔气纷纷冻结成冰。看到我的那一刻，被绑在柱子上的半夏猛地睁开了眼睛，她那双原本已经失去焦距的眸子，此刻因为极度的震惊和狂喜，瞪得大大的，眼泪像决堤的洪水一样疯狂涌出。她拼命地摇着头，啊地叫着，似乎是在让我快跑，不要管她。看着她那单薄娇小的身躯上布满了血洞，看着她因为失血过多苍白如纸的脸颊，我感觉心里的某根弦彻底崩断了。没有怒吼，没有咆哮，我只是极其平静地从玄冥龟上跳了下来，一步一步朝着祭坛走去。我的脚步很轻，但在场的所有魔宗高层却感觉每一步都像是踩在他们的灵魂上，震得他们大口大口地狂喷鲜血。你到底是什么人？冥河老祖终于挣脱了空间的束缚，他握着魔刀的手在剧烈颤抖，连连后退，眼神中充满了前所未有的恐惧，因为他发现自己根本看不透眼前这个年轻人的修为，这人身上没有半点灵力波动，却偏偏给人一种面对浩瀚宇宙般的无力感。我走到祭坛边缘，冷冷地看着他，放了我媳妇儿的血。冥河老祖虽然心中恐惧，但他毕竟是一宗之主，而且身处太古魔宗的大本营，骨子里的凶悍让他瞬间暴起。不管你是什么怪物，天魔解体大法，给我死！他毫不犹豫地燃烧了自己的寿命和元神，体型瞬间暴涨到10丈大小，犹如一尊远古魔神。手中的剔骨魔刀带着撕裂天地的血色刀芒，朝着我的头顶疯狂劈落。这一击的威力足以将半个中州打沉。面对这毁天灭地的一刀，玄机女帝脸色大变。住手！然而我甚至连眼睛都没有眨一下，我只是缓缓抬起右手，对着那道足以毁天灭地的刀芒轻轻打了个响指。它清脆的声音在死寂的夜空中显得格外响亮。下一秒，在所有人见鬼般的目光中，那道恐怖到极致的血色刀芒竟然在一瞬间变成了一串5颜6色的肥皂泡泡，在空气中噗噗噗的炸开，只留下一阵淡淡的劣质香精味。什么？不可能！冥河老祖眼珠子都快瞪凸出来，他那庞大的魔躯僵在半空中，满脸的呆滞和怀疑人生。他甚至用力揉了揉眼睛，以为自己陷入了某种可怕的幻觉。不好意思，在我的梦里，牛顿都得给我跪下。
更何况是你这个老不死的。我嘴角勾起一抹残酷的冷笑，右手猛地虚空一抓，大梦万古第二式，梦碎无痕。彭明和老祖那坚不可摧的10丈魔躯，就像是被一只看不见的无形大手死死捏住的西红柿，瞬间被捏爆在半空中，漫天黑血和碎肉如同下雨一般洒落，连他的元神都被直接捏成了虚无。堂堂太古魔宗宗主，距离反虚境只有1步之遥的绝顶大能，竟然连我一个响指都扛不住。宗主死了，魔神啊，快跑！快开启祖地，唤醒太上长老！祭坛下方残存的魔宗长老们彻底崩溃，他们引以为傲的力量，在这个男人面前简直就像是个笑话。他们尖叫着连滚带爬的想要逃离这个修罗场。想跑，今天太古魔宗连一条狗都得给我死！我双眼化作璀璨的纯金色，恐怖的梦境法则如同水波般荡漾开来。凡是被法则波及的魔修，无论逃到哪里，身体都像是融化的蜡烛一样，无声无息的气化消散。没有惨叫，没有鲜血，只有那种被直接从因果层面上抹除的极致恐怖。短短10个呼吸的时间，诺大帝太古魔宗核心区域，除了玄机女帝和被绑在柱子上的半夏，再也看不到一个活着的生物。死一般的寂静笼罩了这片废墟。玄机女帝握剑的手都在微微发抖，她看着我的背影，只觉得灵魂都在颤栗。我没有理会她的震惊，径直走到锁魂柱前，伸出手轻轻一捏，那几根号称连天雷都劈不断的玄铁锁链瞬间化为齑粉。半夏失去支撑，软绵绵的向前倒去，我一把将她紧紧抱进怀里，那轻飘飘的重量让我的心再次狠狠一抽。长哥。半夏靠在我的胸膛上，虚弱的抬起那只满是血污的小手，想要抚摸我的脸颊，却又害怕弄脏了我的衣服，有些局促的想要缩回去。我一把抓住他冰凉的小手，紧紧的贴在我的脸上，眼眶不受控制的泛起了一层薄雾。阿夏，别再离开我，好不好？我从系统空间里疯狂地掏出各种能够起死回生的绝世仙药，不要钱似的捏碎了化作精纯的药力，源源不断地注入他的体内。可是半夏流失的是最本源的真血，哪怕是仙药，也只能暂时保住他的性命，无法弥补他根基的损伤。半夏艰难地冲我笑了笑，那笑容干净的没有一丝杂质。他缓缓闭上眼睛，呼吸越来越微弱。今日便以我真血为你逆天改命！我咬破舌尖，一口包含着万古大梦神体本源的淡金色真血喷在他的胸口。系统给我兑换最顶级的血脉重塑丹，哪怕扣光我所有的梦境值。丁感受到宿主强烈意愿，消耗100万点梦境值，成功兑换9转混沌青莲丹。一颗散发着红蒙紫气的丹药凭空出现在我手中，我毫不犹豫地捏开他的嘴唇，将丹药喂了进去。轰丹药入体的瞬间，一股浩瀚如星海般的生命精气在半夏体内轰然炸开，他原本苍白如纸的肌肤以肉眼可见的速度恢复了红润，那些狰狞的伤口瞬间愈合，连一丝疤痕都没有留下。不仅如此，他的头顶竟然浮现出一朵栩栩如生的巨大青莲虚影，周围的天地灵气仿佛疯了一样，朝着他的身体疯狂汇聚。咔嚓，仿佛某种枷锁被打破的声音响起，半夏的修为如同坐火箭一般疯狂飙升，炼气、筑基、金丹、元婴、化神，直到化神巅峰，那股恐怖的突破气势才堪堪停止。玄机女帝在一旁彻底看傻了眼。一颗丹药不仅把一个濒死的人救活，还顺手把他的修为直接推到了化神巅峰，顺带重塑了无上体质。渐渐的，半夏头顶的青莲虚影缓缓收敛入体，他长长的睫毛微微颤抖，缓缓睁开了那双清澈如秋水般的眼眸。当他看到近在咫尺的我的脸庞时，他再也控制不住自己的情绪，猛地扑进我的怀里，嚎啕大哭起来。一声清脆婉转如同黄鹂出谷般的声音突兀的在我的耳边响起。少爷，我浑身一震，不敢置信的低下头，看着怀里哭成泪人的小丫头。半夏抬起头，满眼泪花的看着我，用力的点了点头。少爷，我能说话了。少爷，他像是要补偿这10几年来的沉默，一遍又一遍的叫着我的名字，听着那一声声充满依赖和深情的呼唤，我忍不住将他抱得更紧了，仰天大笑起来。从今天起，你不仅会说话，你还是这世上最尊贵的女人。就在我们沉浸在重逢的喜悦中时，异变陡生，原本已经被我夷为平地的祭坛废墟之下，突然传来一阵令人毛骨悚然的剧烈震动。紧接着，一道比冥河老祖还要恐怖万倍的邪恶气息，如同沉睡在深渊底部的灭世凶兽苏醒一般，冲天起，将苍穹撕裂出一个巨大的黑色空洞。那空洞之中，混沌之气翻滚，一只巨大到无法形容的猩红树眼缓缓在虚空中睁开。当那只树眼看向这片天地的瞬间，整个东荒所有的修仙者都感觉到了一股发自灵魂深处的战力，那是属于上界真仙级别的无上威压，是哪怕反虚境大能在这股威压面前，也只能犹如蝼蚁般瑟瑟发抖的恐怖存在。不好是太古魔宗传说中飞升上界的上古魔尊冥河那个老疯子，刚才在死前用自己的元神完成了最后一步陷阱，将这尊大佛给引下来。玄机女弟面如死灰，手中的冰剑甚至因为承受不住这股威压而发出阵阵哀鸣。上界真仙降临，这已经超越了这方天地能够承受的极限，别说是太古魔宗，恐怕整个东荒都要在这场浩劫中化为灰烬。蝼蚁
谁给你的胆儿，敢灭我道统，断我传承？那只猩红树眼中传出一道宏大冷酷，如同大道法则般的轰鸣声，震得周围的空间寸寸碎裂。半夏吓得脸色发白，死死地抓着我的衣角，想要把我挡在他单薄的身后。我轻轻拍了拍他的后背，示意他不要害怕。然后我缓缓站直了身体，迎着那只仿佛要灭世的猩红树眼，十分不爽地掏了掏耳朵。你吼那么大声干嘛？没看到吓到我媳妇了吗？那只巨大的猩红树眼在听到我声音的瞬间，瞳孔猛地一缩，原本不可一世的威压竟然出现了极其诡异的剧烈波动。它死死地盯着我，仿佛想要透过我的皮囊看清我的灵魂本人。过了足足半分钟，那宏大冷酷的声音竟然破天荒地夹杂了一丝身上的气息怎么那么像在万古梦境里拿板砖拍碎老祖我后脑勺的那个神经病？听到这句话，半夏也呆萌地眨了眨大眼睛，我则是微微眯起了眼睛，摸了摸下巴。我说看着怎么有点眼熟呢？原来是你这只老瞎眼啊！怎么着？上次在梦里腿被我打折了，这次打算连眼珠子都不要。天空中的猩红树眼疯狂地抽搐着，似乎陷入了某种极其恐怖的回忆。虚空中的空洞开始剧烈扭曲，那尊上界魔尊似乎正在拼命地往回缩。想跑，门都没有。我嘴角勾起一抹残忍的弧度，右脚猛地在地面上一踏，身形如同炮弹般冲天起。大梦万古第3世，梦里啥都有。给我把你的全家底全交出来！看着我冲天起的身影，伴随着虚空中那尊无上魔尊发出的凄厉惨叫，整个东荒的天空被染成了绚丽的金红色。